酱骨槽的安装步骤啊，看见没有，这里有一颗螺丝，有一颗销子，这里不锈钢滚轮，这里有个缺口，放进去以后再把这个放进去，酱骨槽放过去，看进去就好了。你看现在是高起来的，你就转转了，它会自己落下去，落到两个一样平就可以了。然后在使用的时候拉这个弹簧，拉到这个环上面，拉到这个小环上面，这样拉住，上下都拉住。然后这个橡胶轮从这里加完胶水以后，加完胶水转一，让它转个两圈以后一按就下去了。好，然后这个酱骨槽这个地方，现在这种情况下是严禁空磨的，里边没有胶水的情况下是不能开机的，否则会把这个出胶这个面会给拉坏。